大家嘛，即马确定将绕境活动要延期啊，因为全台湾大细间公庙共款的活动照常咧进行。这款大场面的活动，都会提悬感染的风险，因为是济岁人。水利科急诊医师吴昌庭伊就讲啊，年岁超过50岁以上的乡亲，上好先莫参加宗教的绕境相关的活动，因为死亡率明显有较悬。超过80岁以上患者，更加有14.8%，尤其是已经住入加护病房，已经插管，已经咧接这个呼吸器的治疗时，伊的致死率更加有80%以上。公庙前大批信众人客人，但是少嘛唔知讲，正伫你的边仔，靠伫你背后的，是毋是武汉肺炎温性患者？儿科急诊医师吴昌庭提醒，参加者大部分是50以上的民众，武汉肺炎时期，先莫参加宗教绕境活动，因为死亡率明显较悬。60岁以上，就死亡率就增加。80岁的话，大概有1/7会过世。然后呢，不见得是抽烟，是那个心血管疾病的，有慢性病史的，慢性病史、心血管疾病、高血压、糖尿病，这些都是比较高风险群。医师引用中国流行病学调查统计，武汉肺炎50岁以下患者致死率是0.4%，50岁以上是1.3%，60岁以上是3.6%，死亡率已经是50岁以下患者的9倍。80岁高达14.8%的致死率。目前宗教比较虔诚的，大部分还是中高年龄的人嘛，那他们的心愿就是一定要去绕境哈，所以他们也最积极。可是他们一旦得病了，又是最高危险，因为中老年人、男性抽烟有慢性病，这是高危险群啊，所以这些人就是高危险群。感染症医学会理事长黄立民嘛强烈建议50岁以上的民众近期莫参加绕境活动，关键时期相信神明嘛会当体谅。